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？当你用中文说话时，你明明脑子里有东西，但却总是话到嘴边就卡住了；或者是你明明已经背了很多词和表达，但是当你真正用中文聊天时，却总是感觉大脑一片空白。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Real Talk Mandarin，Real Talk Real Mandarin，我是佩佩。如果你也遇到了我刚刚描述的情况的话，那不用担心，你不是一个人，这非常正常。我的很多学生都跟我说过，老师，我的口语不好，我需要提高我的口语。但是口语不好只是一个表象，你需要知道你口语哪里不好。不然的话，只是盲目的背生词、看中文节目、听中文播客，其实对你提高中文口语并没有什么实质性的帮助。今天这期视频，我们要讲点硬核的，结合阿尔语习得领域经典的语言产生模型 （Speech Production Model）。我要把你口语卡壳的原因像做手术一样拆解开，你会发现口语卡壳通常分三种情况，而解决这三种情况的方法完全不同。准备好了吗？那我们开始吧。首先，我们需要了解，当我们说话时，大脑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根据心理语言学家 William Level 的模型，我们说出一句话时，其实像一个工厂流水间一样，需要经过三个核心车间。这三个步骤是：第一，概念化 （conceptualization），也就是想什么，这是最上游，决定你要表达的信息。第二个步骤，公式化 （formulation），也就是找词和组句。这里你要把想法这一概念匹配到具体的中文词和语法结构。第三步，也就是发音 （articulation），也就是说出来，指挥你的口腔肌肉发出声音。大家注意，这三个步骤是串联的，任何一个环节出问题，你的口语都会卡壳。接下来，请对号入座，看看你的口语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。第一种情况，别人问你一个问题，比如说你对中国文化的理解是什么？你突然愣住了，这不是因为你不会文化这个词，而是因为你不知道说什么观点。这其实不是语言问题，这是思维问题。在学术上，这个叫宏观规划出了故障。哪怕是让你用母语说，你可能也会卡一下。但是因为用中文说，你会感到更加紧张，所以这种空白被放大了。针对这个问题，你不需要去背更多的生词，而是要去训练你边想边说的内容组织能力。在这里，我分享给大家两个小 tips。第一个，黄金圈法则或 5W1H，在开口前花1秒钟在脑子里定好框架，比如先说 what 是什么，再说 why 为什么。第二个，利用填充词争取时间。在一篇名为《Use of Fillers as a Communication Strategy》的研究中提到，母语者会大量使用填充词。当你没想好观点时，不要沉默，学会用中文的填充词，比如说，那个，这个吗？然后就是，怎么说呢？让我想想，这能给你争取宝贵的几秒钟去思考内容，同时保持对话的流动性。除此之外，通过输入去思考一些观点，比如可以多去阅读一些有深度的文章，或者去看一些有深度的访谈，来锻炼自己的思维和逻辑能力。第二种情况最让人生气，就是你知道你想表达什么，比如你想说那个跟我一起工作的人，但是你死活想不起来同事这个词，或者你想用一个比较复杂的句子结构，但是语序乱了，这是公式化 formulation 阶段的问题。你的脑子里有意思，
但是却提取不出来语音形式。这可能是因为你提取的速度太慢了，或者是因为这个词是你的被动词汇。这里我要引用一份关于交际策略 （communication strategy） 的研究，特别是迂回策略。第一，学会用解释代替精准，千万不要因为一个词卡住就停下来。如果想不起来同事，你就说那个跟我一起工作的人，这是高级口语能力的体现，叫做战略能力。不要觉得这很丢人，如果你能表达清楚自己的意思，让听的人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你的流利度就会瞬间提升。第二，以组块 chunking 为单位积累，不要光背单个的词。大脑提取一个句子比提取10个词再拼凑在一起要快得多。多背固定搭配，比如不要光背打，要背打篮球、打电话、打车等等。第三种情况，你句子想好了，词也用对了，但是一开口，对方眉头一皱，啊，你在说什么？这是发音 articulation 或者自我监控 self monitoring 出了问题。这可能是因为你的声调或者发音错了，也可能是因为你对自己的发音错误没有察觉。一篇名为 Self-Repair in First Language and Second Language Production 的论文中指出，如果我们不能实时监控自己的输入，就无法修正错误，导致对方听不懂。现在技术这么发达，我们可以用一些工具或者 AI 来解决。一、利用 AI 的语音识别，可以打开手机上的输入法或者 ChatGPT 的语音功能，对着它说中文，看看它能不能识别出文字。如果 AI 识别不出来，或者识别出来的词是错的，那大概率你的发音还是有一定的问题。二、影子跟读法，这其实是很多语言学习者都在使用的方法。找到一段标准的中文录音，可以是电视剧片段、采访片段，或者一段中文演讲。听一句，跟着模仿重复一句，录下来你自己的声音，然后跟原声对比。这是在训练你的肌肉记忆，让你从脑子知道变成嘴巴知道。好的，那我们来总结一下。没话说，练思维，练逻辑，善用填充词。二，脑子里有东西，但是说不出来，用示意的方法，还有多去背组块，多去背一些固定搭配。三，说出的话常常让人听不懂，那你可以平时用 AI 来练习，或者用影子跟读法去模仿母语者，这是练你的肌肉记忆。最后千万别忘了，学习中文是为了跟真的人交流，所以多去和中国朋友或者中文说得好的人交流聊天，看看他们的反应和反馈。口语好的终极目标就是让这3个过程自动化。刚开始你会觉得很累，因为你的大脑 CPU 在满负荷运转，但只要你能准确识别出是哪一个环节卡壳了，并进行针对性的训练，你一定能拥有一口流利的中文。好了，如果你喜欢这种结合语言学习理论的全中文干货内容，一定要给我点个赞，订阅我的频道。那视频的最后，我想问问大家，你最常遇到的口语卡壳是哪一种情况？评论区告诉我吧。谢谢大家观看这一期视频 Real Talk Mandarin， Real Talk Real Mandarin， 我是佩佩，我们下一期见啦。